这么硬的菜呀，咱们必须得喝点。到山东临沂，喝点本地的这个45度的瓜干酒。大家都说来山东赶大集，不喝瓜干酒等于白来一趟。入口绵柔，回味甘甜，还有股地瓜干的香味，味道挺不错。老一辈人都拿地瓜干去酒厂换酒喝，三斤地瓜干换一斤酒，这也是本地的一款口粮酒。既然是口粮酒，它这个酒质就绝对过硬，就这一个玻璃光瓶到现在还这么火，绝对有一定的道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下边的质检报告，而且还是好评满满。外地来山东赶大集的好大哥都是三箱两箱往家带。如果你也想喝这款瓜干酒，来不了山东赶大集，可以拍一单尝一尝。45度的500毫升一瓶，还是非物质文化遗产酿酒工艺，配料表非常干净，只有水、地瓜干、高粱、小麦和玉米酿造而成。99.9块一箱，6瓶包邮到家，收到6瓶拆开1瓶试喝。如果说喝着不好喝，可以退5瓶没拆封的，还退你99.9块，拆开喝的那一瓶您留着喝就可以了。这样一来，朋友们也买着放心，不让朋友们多花1分钱的冤枉钱。我给大家把链接放到屏幕左下角了。